迪卡，我现在在曼谷的华南鹏火车站，然后碰到了两个中国的同胞，然后他们两个在这边教汉语，是教小朋友的。然后我想问的第一个问题呢，就是在泰国教小朋友和那个中国小朋友相处和泰国小朋友相处有什么不同呢？有没有？第一肯定就是人的问题嘛，因为语言不太通，所以教他们的时候会比较困难。他们有时候刚开始教他们的时候就听不懂我们在说什么，然后我们当时也不会泰语，所以我们就一堂课下来就给他们安排游戏啊，教他们东西都要给他们用肢体语言解释很久。但是他们就是也很配合，泰国的学生就是都很活泼，然后在课堂上虽然闹腾了一点，但是他们会努力配合老师就是去完成这个学习的那个状态，然后我就觉得气氛很活跃，然后在这边就还挺好的。就是刚开始不太适应吧，因为确实，因为有一个泰国的本土老师，他当时跟我们说的是，一年级的学生就跟他们玩玩就好了，也不太可能就是说特别认真的学，因为他们可能连真正连泰语都没有学好，所以刚开始适应好是自己跟着学生学泰语，让他们跟着我们学中文，慢慢就是习惯了，就是正常的课堂语言是基本上没有问题的。你们两个在这边半年左右了应该。对。哦，所以跟小朋友学我觉得还学得挺快的，因为他们那个阶段交流起来还不是那么太难有一些。他们就是我们问了什么问题他们会努力的想要告诉你，然后想要表达就是这个单词是什么意思，想要老师你也能学会，然后这样子。哎，他们这边英文水平怎么样？就英文小朋友的英文。英语水平也不是特别好，因为一年级的孩子的话他们就是在学习的启蒙阶段，学泰语都还是才刚起步。我记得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有一次我教一年级的学生，就是教爸爸妈妈爷爷奶奶，然后我让他们，因为我不会泰语，所以我让他们写作业，写完中文过后让他们在旁边备注泰语的意思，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这个是爸爸，就是然后我就说泰语是什么，然后他就跟我说我不会写泰语的，我说你泰语都不会写怎么可能会写会中文呢。当时就觉得我说你不是上课没有听啊，他说我听了老师。就是我们教五年级的，他们英语基本上就是能听懂你上课说的话已经很不错了，但我们学校是每个年级六个班，五班和六班是那种英语项目就是很多外教他们上，什么科学课数学课全是外教用英语给他上，但是还是就是很多教不完英文，而且说实话泰国口音就是那种我说英语他们听不懂，他们说英语我听不懂的这种，因为口音真的是我觉得是比较严重的一个。可以。但后来你到泰国习惯了之后，你就觉得，哎，他们口音的确是还是真的是最典型的，自己的口音也开始变得有点对奇怪。最典型的就是有个草莓，大巴黎。没事。不是 strawberry， 因为他们说 strawberry。比如说，我们经常会给学生涂色 color 嘛，他就说卡乐。好了，我们今天的这个最简短的，然后就结束了。然后他们两个要去华普里，我就去华星玩了，都玩得愉快哦。明天好，拜拜。评觉得对你有帮助，别忘了帮那个点赞、分享、订阅哦。